看看新闻网。演唱会让我们大饱耳福，在家的朋友也可以选择追剧。电视剧《爱让我们在一起》经过了在苏州几个月的拍摄，已经接近尾声了。记者探班的当天更是黄宗泽的杀青日，即将完工的黄宗泽明显心情大好，在片场是又笑又闹，按照他自己的话来说，那就是又犯二了，兴奋狂奔，唱跳小苹果，笑眼小苹果，爱你更显得开涮女记者，你们笑得都抖了，我唱小苹果真那么好笑吗？靠过来就可以，哎呀，轻一点嘛，行吧，好，对不对？临近杀青的黄宗泽看来情绪很高涨嘛，全程乐呵呵的。不过导演似乎有意为难，愣是给最后一天拍戏的他安排了一场吵吵闹闹的劝架戏。这混乱的场面看得一众女记者肝儿都颤抖。两位美女先听我说。你什么人啊？两位美女都长那么美丽啊，如果为了就这一瓶精华液75元，那就不好了，是不是？戏里黄宗泽劝架有一手，戏外嘛更是有高招呢。是不是平常看到这种吵吵闹闹的也挺怕的？我躲。别看黄宗泽大大咧咧、嘻嘻哈哈的，其实平日里可细心了，对于同组工作的小伙伴们，还时不时的好汤好饭伺候着。他会做饭，会煲汤，他经常会煲一锅汤给我们带来，每个人一碗。不过黄宗泽如此出的厅堂，下的厨房，怎么就还单着呢？对，就没时间了。对，每天拍戏啊，12个小时，然后煲汤3个小时，睡觉8个小时，上个好没有。所以我还是一条棍。双十一给您准备着。这是我的节日。想想都是一把辛酸泪呀，惹得黄宗泽大改之前的口径，直言不结婚了。不结。不结。行了，在线苏州采访不到。